嗨，こんばんは、たまです。今天回到呢，要来跟大家分享文法的部分哈。那今天这文法是比较影片，它是比较呢这个自己买哦，自己买的，跟我们啊经常会听到的这个ないですむ，或者是なくてすむ，或者是ずにすむ，它呢的意思呢都是完事了，没了。结束了这样子的一个说法，但是呢他们呢很相似，用法却有一些不一样哦。我们今天呢就会来探讨一下要怎么去区分哈。好的，那没有开始今天的文法解说之前，如果你还没有订阅他们频道的话，一定要订阅哦，且在旁边那一个小小铃铛呢按下去，选择全部的通知，这样子呢每个星期有更新新的视频内容的时候，你将会是第一个乒乓收到通知的啦。好的，那我们马上进入到第一组的这个文法哈，就是这个自己买的，自己买的，那这个自它其实就是ない的，但是呢我们只用自这样子的一个用法，就是呢ない可以哦，接续词动词的ない可以再加自，然后再加自买这样子哈，自己买的。所以如果你是用这个する的动词的话哦，する的动词，因为する我们讲しない嘛，但是呢这边呢我们不用しない，我们用せずじまいだ这样子哈，所以这个是跟那个ず的演变方式跟ない的一个演变方式的一个交错啊。如果大家不记得怎么换的话，可以去搜寻一下这个基础的五段混合形式的教学视频哈。那大家只要记得する的这个动词的话，我们是用这个せず哦，せずじまいだ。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我们本来原本想要做的事情，但是因为种种的阻碍，比如说呢你有什么原因，天气关系，生病，没有时间，还是怎么了，还是临时有工作，到最后呢你没有做到你原本想要做的事情，大家一定要把这个各种的这个阻碍画一个重点。你原本想做事情，因为有各种的阻碍，到最后呢你就没办法，或者是做不到，终究呢都没办法做到你要做的事情，那个我们就叫做自己买的自己买这样子的用法。我们来看一下例子部分。今日郵便局行こうと思ったけど、自分が思ってた以上に忙しくて、今日も行けずじまいになってしまった。今日郵便局行こうと思ったけど、自分が思ってた以上に忙しくて、今日も行けずじまいになってしまった。那么来看啊，今日郵便局行こうと思った。这个呢何々こう行こう系在家と思っている这样子用法，就是你原本今天想要打算去做这件事情的，所以我原本今天是要去哪里的，邮政局，郵便局有事情要办，要赶快在工作日的时候去这个邮政局去办。所以但是呢他太高估了他自己啊，自分が思ってた比我原本还想象以为的依旧就是还要怎么样，还要比我想象我以为的还要怎么样，还要这个忙しくて，还要忙，工作太忙了，无休时间也还在忙，所以根本就没有时间。结果呢，这个就是他的阻碍。结果呢，今日も行けずじまい，这边行けず是行けない，行けない是否定可能，就是最终也没能去到，无法去到这样子。所以行けずじまいになってしまった，なる就是变成最后呢变成这样子，变成我也没办法去这邮政局办事这样子，因为不是自己想要的嘛，是哦你真的是太忙了，然后演变成他的这个事情变成这个样子，所以后面你可以用这个になります。今日郵便局行こうと思ったけど、自分が思ってた以上に忙しくて、今日も行けずじまいになってしまった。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二个例子。メイクに挑戦しようと思ってメイク道具は買ったものの、結局今まで手をつけずじまい。メイクに挑戦しようと思ってメイク道具は買ったものの、結局今まで手をつけずじまい。
我们来看什么意思。Make 是什么呢？ Make 它就是化妆英文 makeup 换成了一个省略的用法，就是 make 就是化妆的意思。所以 make に挑戦しようと思って也是一样，就是他想要哦，就是我想要呢，就是挑战一下化妆。所以 make 道具は買ったものの，我把这个化妆的道具啊，所有需要的各种颜色啊，什么亮片什么道具呢，虽然都买齐了。这边的 ものの是虽然但是的用法啊，虽然已经把想要挑战这个化妆了，已经把这个道具也买了，但是呢 ，因为可能自己的原因。太懒惰了，没有时间了，太忙了。这边他没明说，但是他是因为自己的原因呢。結局今まで到至今为止呢，手をつけずじまい。那手をつけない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手をつける就是开始使用，开始使用。所以这边是否定形式嘛？所以手をつけずじまいだ就是呢，到现在终究都没有开始使用这个道具，这样子的一个说法。已经买齐了，哇，一整套一整套这样子，想要开始挑战一下这个美妆，但是呢到至今为止碰都没碰过，都还没开始使用。Make に挑戦しようと思って Make 道具は買ったものの結局今まで手をつけずじまい。好的，接下来呢是今天的第二个要来比较的这个文法，就是ないで済む。ないで済む。那这个すむ它其实就是有带有结束的事情，结束的这个意思在。所以这边前面的接续词你可以用ないで，你可以用ず，就像刚刚那个文法一样，用ずにすむ，或者是なくて。なくて一般是用在形容词，也可以用なくてすむ这样子。所以这边的用法它比较可以广泛的用，但是它的意思稍微有一点点不一样哈。就是呢，是刚刚那个自己买，它是需要有各种的阻碍而导致到你最后没办法办到这件事情。但这个呢ないで済む的意思就是呢我甚至不用做那样事情，我就可以得到我要的事情，就是我就完成我的事情了。什么东西前面没有就结束这样子哦，大家可以去仔细的去看看它的例子的比较，这样子大家就会容易掌握要怎么去用哈。今年の夏は涼しかったので、エアコンをあまり使わずに済んだ。所以这个呢，就是我们要表达意思，我不用做这个，我就可以怎么样。所以今年の夏は今年的这个夏天哈，涼しかったので。还有凉风，还蛮清凉的这样子，涼しかったので，所以呢エアコンをあまり使わずに，就是呢我甚至不需要开空调，不需要去使用空调就可以过完整个夏天这样子，所以我不需要做件事情就可以结束了这样子。エアコンをあまり使わずに済んだ，结束完成这样子的一个说法，大家明白吗？今年の夏は涼しかったのでエアコンをあまり使わずに済んだ。大家明白吗？那最后我们来看一下最后一个例子。先輩がもう使わないからと私が欲しかった参考書をくれたので買わずに済みました。先輩がもう使わないからと私が欲しかった参考書をくれたので買わずに済みました。所以这个就像我刚刚所说的一样，原本你要用这个东西，但结果你根本不用买就可以完成你要做的事情。所以先輩が前辈呢，他说什么呢？もう使わないから，我已经没有在用了，因为前辈可能还要毕业了，所以这些书本呢什么的我已经没有在用了。もう使わないから，と就是跟我说言いくれた这样子哈。然后呢，私が欲しかった参考書をくれたので，他就给了我很想要的这些参考书。这个参考書をくれた，给我ので，所以呢，買わずに一样啊，買わずに就是買わない，就是不买，不用买这样子，不买。買わずに
然后呢，すみました就完成了，就结束了。我不用特地去买参考书，因为前辈他说他已经要毕业了，所以呢，已经用不到了，所以这些书呢，这些参考书呢，就留给你，就给你这样子，所以就变成了省事，又省时间，又省钱，什么都不用，不用完成这件事情，我就可以结束我想要的这个事情发展这样子。所以大家明白他们之间差别了吗？先輩がもう使わないからと私が欲しかった参考書をくれたので買わずに済みました。好的，以上呢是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这一对哈、哦、比较的文法。那一个呢是这个ずじまい，那一个呢是ずにすんだ，好ずにすむ。那其实他们的意思就在于事情就结束了，或者是到最后怎么样怎么样，但是中间的这个过程中还是会有一些不一样的，所以大家可以透过两者的这个例子的比较哈，你就可以容易参考得到他们其中的这个意思不同在哪里，这样子你就会更好掌握要怎么去用这样子哦。好的，那我们今天教学视频呢也到此结束了。如果你喜欢今天影片内容的话，不要忘记给个大大赞哦，分享去给你所有朋友哦。那如果你还没有订阅他们频道的话，一定要订阅哦，这样子你就可以第一个时间收到他们最新动态啦。那么我们就下个影片再见吧，お疲れ様でした。拜拜，またね。お、来たことがありますか？有的话，はい。你可以说受けたことがあります。Nさんを受けたことがあります。好，这个可能他。